台电重启台中火力电厂二号机组，引发中部居民的反弹。南投县长林明真与中部县市首长同声谴责，南投县政府环保局也召开记者会，提出相关监测数据，为了中部县市600万人民着想，希望中火停止使用燃煤发电，让天空恢复湛蓝，民众生活品质才能够更加提升。捍卫健康，反对燃煤发电。台电重启台中火力发电厂二号机组，引发中部地区民众的反弹。南投县政府更是召开记者会，说明坚持反对的立场。重启二号机啊，如果以中火每天烧40000多吨哦，那一号一个机组大概就要烧每天烧4000多吨了哦。这样来讲，对于排放污染物跟排碳呢、啊，其实量都是非常可观的。所以我们本府的立场是坚决反对的。自从二号机啊，停火之后啊，那么会现在的得癌的哈、啊，比例啊，逐年的在下降中啊。那么如果二号机啊，再重新啊燃烧啊发电，我相信呢，我们南投县的空气品质啊，一定是啊糟透了哈、啊。所以我们坚持的反对、啊，希望我们经济部、我们的蔡政府啊。要顾虑到我们中部地区600万人的身体健康，拜托你不要再继续重烧这个二号机发电。环保局长方信雄拿出南投各地空气品质监测所测得的数据佐证，希望台中火力发电厂加强自主管理，从源头减煤，更希望中央修改烟囱废气排放检验标准以及项目，让民众获得最正确的资讯。就环保单位目前、哦、中央的一个空气污染物的排放标准里面，在烟囱的排放里面是没有 PM2.5 的，它只有粒状物的标准，它没有 PM2.5 的标准，所以我们其实也建议啊，能够在 2.5 部分能够中央赶快定了有这样的标准，能够让人民的余力能够释怀。县长林明真更提到，为了让空气品质更加提升，目前南投县正执行生煤减量政策，从自身做起，朝向无煤南投努力。南投县、啊、为了响应、哦这个空气污染、啊、降低、啊、这个空气污染 的比例、哦、所以我们在南投县、啊、我们生煤、啊、我们严格的在要求、啊、取缔、哦、那么从107年、啊、到目前为止、啊、我们的减煤啊，生煤啊，啊，这燃烧量啊，已经减到50%啊，绩效非常的好啊，所以希望啊，中火的二号机啊，拜托不要再重新发电啊，危害我们人民的健康。为了民众的健康以及生活品质，县府环保局建请台电应善尽企业社会责任，针对邻近县市原生性 PM2.5。以及长距离传输与累积的衍生性 PM2.5 的污染问题，做长期性的、公正性的学术研究，厘清问题根源，并面对问题，让空气品质逐步获得改善。记者张东仁，南投市采访报道。